2026年4月12日復活期第二主日，救主慈悲主日。福音：8天以後，耶穌來了，站在門徒中間。恭讀聖若望福音20章19節至31節。一週的第一天晚上，門徒所在的地方，因為怕猶太人，門戶都關着。耶穌來了，站在中間，對他們說：願你們平安。說了這話，便把手和肋膀指給他們看。門徒見了主，便喜歡起來。耶穌又對他們說：願你們平安。就如父派遣了我也同樣派遣你們。說了這話，就向他們噓了一口氣，說：你們領受聖神吧。你們赦免誰的罪，誰的罪就得赦免；你們保留誰的罪，誰的罪就被保留。12人中的一個，號稱狄狄摩的多默，當耶穌來時，卻沒有和他們在一起。其他門徒向他說：我們看見了主。但多默對他們說：除非我看見他手上的釘孔，用我的指頭探入釘孔，用我的手探入他的肋膀，我決不信。8天以後，耶穌的門徒又在屋裏，多默有和他們在一起，門戶關着。耶穌來了，站在中間，說：願你們平安。然後對多默說：把你的指頭伸到這裏來，看看我的手吧，並伸過你的手來，探入我的肋膀。不要做無信德的人，但要做個有信德的人。多默回答說：我主，我天主。耶穌對多默說：因為你看見了我，才相信嗎？那些沒有看見而相信的，才是有福的。耶穌在門徒前還行了許多其他神蹟，沒有記在這部書上。這些所記錄的，是為叫你們信耶穌是默西亞，天主子，並使你們信的人，賴他的名，獲得生命。上主的話。耶穌說：願你們平安。然後對多默說：把你的指頭伸到這裡來，看看我的手吧，並伸過你的手來，探入我的肋膀，不要做無信德的人，但要做個有信德的人。因為你看見了我，才相信嗎？那些沒有看見而相信的，才是有福的。好福的則指頭伸到一再，看看我的手吧，並伸過你的手來，探入我的肋膀，不要做無信德的人，但要做個有信德的人。這是四福音書中最完整、最深刻的信德宣認。耶穌並未責備他的疑惑，反而引導他超越感官的信仰，指出福者是那些沒有看見而相信的人。這句話也預示了後世所有基督徒的信德旅程。我們未曾親眼看見復活的主，卻因福音而信，而得生命。無限仁慈的天主，你藉着每年的逾越慶節，重新點燃你子民的信德，求你廣施恩寵，使我們深切領悟，我們如何由聖洗而得到潔淨，如何由聖神而重生，如何靠基督的寶血而獲得救贖。因你的聖子，我們的主耶穌基督，他和你及聖神是唯一天主，
永生永王。阿孟。